胀、腹痛、打嗝、反酸，你是否常常被上述症状所困扰？幸福首先要有健康，对啊，所以呢，就是我觉得这些可能小毛病呢，大家呢，并不影响大家的这个叫做就是有什么大病，但是很不舒服，嗯，所以呢，就是还是要教教大家如何去办，如何去认识这些病。胃部不适的原因你是否清楚？就是这种老年人没事就打嗝，他是不是肠胃有问题，或者说是他消化系统有问题？严重的消化不良又会导致哪些你意想不到的后果？突然出现的这种排便习惯改变，你一定要高度的警惕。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本期幸福学堂。破解您的健康困扰，幸福生活有门道。那节目开播以来呢，我们也是走访了很多个社区啊，对于一些居民们身上出现的一些小症状啊、小情况呢，我们也是进行了一个调查。接下来我们通过一个短片一起来了解一下。幸福学堂开播以来，关于健康养生的诸多问题引起了广泛关注。为进一步了解大家日常生活中常见疾病都有哪些，小编近日走上了长春街头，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幸福学堂生活大调查。你好，我问一下，您身体会出现这种六个症状吗？有，经常有。啊，有头晕、耳鸣，还有有时候便秘。如果晚上我要是吃那种辣的东西，然后就可以坏肚子了。这个现在就是耳鸣，我估计还便秘，有时候后半夜疼。小片过后呢，我们今天也要针对小片的内容好好和大家聊一聊了。那今天我们也是非常荣幸的请到了长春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肝脾胃病科的冷岩冷主任。您好。新卫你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冷岩，医学博士、主任医师、教授、硕士生导师，长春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肝脾胃病科主任。冷主任，刚刚您看了这个小片儿是吧？对。小片当中呢会出现一些问题，就比如说啊，大家都会有这种头晕啊、耳鸣、咳嗽、胃痛、便秘或者是腹泻的情况。嗯，您平时有这些症状吗？有啊。医生也有这样的症状是吗？对呀、啊、医生他也是人呢、啊、而且其实医生不健康的还多呢。啊，是吗？啊，为什么呢？是因为他们很忙吗？因为医生很忙。嗯啊，很劳累。而且呢，他这个接触的一些，他特别操心，嗯，所以呢，实际上你说的这些呢，有可能是病，有可能就是一个亚健康的状况，哦，啊，所以呢，现在国家呢特别提倡叫做我们，包括我们这节目叫做幸福首先要有健康，对，啊，所以呢，就是我觉得这些可能小毛病呢，大家呢。并不影响大家的这个叫做就是有什么大病，但是很不舒服。嗯，所以呢，就是还是要教教大家如何去办，如何去认识这些病。嗯，因为我看很多人都感觉好像就是肠胃不好，那是不是我们所说的什么消化不良是这样的情况吗？是这样，人吃五谷杂粮，你想想，你天天用这个器官，它能不生点病吗？就像那汽车似的，它肯定得老啊，肯定得老化。什么叫消化不良呢？什么就是说。实际上这是一个广义的消化一个意思哈、嗯、就是说大家认为凡是消化系统功能不良的时候都是消化不良。你比如说可以叫你有什么腹胀啊、嗯、腹胀胃疼嗯啊这个甚至有时这个便秘啊吃不下去饭去打嗝、嗯、这些都可以消化不良的症状。嗯嗯嗯。但是具体是不是有啥毛病还是要看啊、嗯、还是要看。嗯。可能呢是有的时候呢你是吃点药。啊，或者说你自己调整调整，睡好觉了，心情好了，可能就好了。有的时候呢，还要上医院去看一看。嗯，啊、那刚刚老师呢也提到了，就是说、嗯、消化不良是一个很宏观的这样一个概念啊。那具体是怎么回事呢？通过一个小片了解一下。嗯、你是否常常会被腹胀、腹痛、打嗝、反酸等问题所困扰？你是否还不清楚发生这些问题的根源是什么？今天我们就来讲讲消化不良这些事儿。消化不良是个宏观的概念，一般消化系统出现问题都会被我们称之为消化不良。它的表现形式多种多样，影响消化不良的因素更是千千万万种。生活作息不规律，暴饮暴食不节制，寒凉冷饮不忌口，别以为这些问题不会对你的身体造成危害。今天我们就来听冷主任为您讲讲长期消化不良究竟有多可怕。冷主任在这儿我还特别想问一个，因为就是我家楼下有个老奶奶，她经常跟我说我没事就打嗝，我没事就打嗝，我就挺纳闷的。然后她说看了你们节目觉得您特别权威，我就特别想在这儿替她问问、啊、就是这种老年人没事就打嗝，他是不是肠胃有问题、啊、或者说是他消化系统有问题呢？可以这么说啊、嗯、主要是一个胃的功能是有问题。嗯，打嗝，嗝是从哪来的呢？这个气儿是从胃里来的。嗯啊，我们胃正常时候是一个空虚的状态。嗯，你这个胃呢
食物不往下走，气儿不往下排，你就往上来，那就打嗝了。有的人呢，这个觉得这哎呀这个胃特别胀，打嗝，嗝打嗝，他就舒服了。啊，真的，我有时候就会有这种情况。偶尔行，但是实际上这嗝是应该气儿应该是往下来的，应该排下去。就是这个六腑以通为用，从嘴到我总说从嘴到肛门就是一个管。你这个管一定要往下走啊才行，你不往上走往上逆着来，你有的时候轻的撩撩你打个嗝，哎觉得把气排出去你就舒服了。再有一个人呢，还有时候老太太或者老头一问说，你看我一摁着就打嗝，一摁着就打嗝，实际上谁都打嗝。你想他这么个气儿，你往下一摁这个气儿，他那肯定往上打。你看你要是一天你不是吃的特别多，完了之后你又运动特别好，你这嗝可能完了这个胃又暖和，你嗝可能就少多了。原来是这样。反过来一天吃的贼饱，完了你又不运动，在那一天可能吃完饭，很多都是吃完饭打个饱，打个饱嗝嘛。对对对，我们叫打个饱嗝，打个响嗝，对，那才舒服，是不是啊？对啊，所以就是大家呢，这个要注意胃呢。第一呢是要啥呢？别吃太特别饱啊，不能吃特别饱，不能吃特别饱，吃特别饱的时候它就不好往下走了。有的时候你吃太饱太撑，你有的时候举个例子，我们那个嘴，你要塞的特别满，你就咽不下去。对啊，塞特别满咽不下去，所以你就不能塞特别满，完了之后呢，再一个呢，胃得暖和一些，暖和它就往下动。那就是比如胃里暖和，我可不可以理解成就是要吃一些温热的东西，就不要太凉，比如说什么冰糕饮料啊那种，就少吃一点，就会胃里会暖，是这样吗？对呀、首先呢，你就是说怎么能暖胃？第一，你吃的你不能太寒凉。现在呢，就是说老年人好办一些，一些小孩贪凉也冷。对尤其是夏天的时候，夏天的时候，他认为这个夏天太热了，完了之后，时不时夏天是外热而内寒，夏天更不能吃太凉的，吃太凉的就是伤了脾胃，尤其伤脾。哎呀，尤其伤脾。说到这儿，我突然想起来，因为我之前就在网上看到过一个文章，就说在伏天的时候，一定不要去吃冷饮。我说那这事儿怎么可能？夏天那么热，你不让我吃冷饮？这个事儿吧，就是我们中医讲的叫太过不及都为病。你要是实在热了，喝点是没有问题的。偶尔一点点，对，适量。但是你天天晚上喝，邀个三五好友，整个羊肉串，完了光个膀子，再喝一扎啤酒。我是一或者是一打啤酒，天天喝，那你要是不拉肚子，那都怪事儿。如果你经常出现打嗝的问题，那就说明你的胃受凉了。夏季外热而内寒，炎炎夏日即将来袭，请适量食用寒凉食物，以免造成胃部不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小编在这里提醒您，冰啤酒再过瘾也不要贪杯哦。所以就是想，就是比如说我们让这个胃暖起来，就会少一些打嗝了。那我自己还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啊，我觉得有的时候因为平时嘛工作在单位，然后偶尔就会出现中午吃完饭困了，我就趴桌上睡一会儿。哎呀，我这一觉睡完起来，我就觉得好像特别难受，就感觉就胃这儿啊，就感觉这里面都特别堵得慌，为什么呢？是这样啊，第一呢，就是说你要躺着睡呢。躺着睡就还好啊，因为我可能趴着睡，我就在想是不是压着哪儿了，还是怎么就特别正。第一呢，就是吃完饭为啥困呢？我们叫食困。食困呢，主要是还是一个就是那个血液分布它不一样。吃完饭呢，这个血液往内脏去分布，去进行这个消化，去进行吸收啊，脑袋可能就稍微就发痒一些，所以你困。困呢，你要是可能躺着好好的睡，可能又没有问题了。有些人呢，尤其是瘦人，就胃下垂的人。就是比较瘦的人，他这个支撑力度差，因为一般有时候胃下垂，我就告诉患者，我说你吃完饭躺半个小时，老百姓就平平胃，对，平平胃，平平胃，这样的话他就能舒服一些。你像你呢，你这个本身你要是说你可能是偶尔的，对吧？偶尔的，你这个肯定是还是姿势不舒服了，姿势不舒服，完了你趴着啊窝的那个地方，你想啊胃啊，他那就一窝他就不得劲。可能是压的，这就是我们经常说的一句网络用语，姿势不对起来重睡啊。对，姿势不对睡觉还不舒服呢，而且睡不好觉。消化不良的表现形式多种多样，胃部反酸并非吃太多所致。我一般来说，我认为这种是肝火胃寒。遇到这样的尴尬时，你是否清楚是何原因？我发现啊，真的有一些人他会有口气啊，就是比如说离很远说话，也会感受到他的那个口气。小小消化不良，竟会引发如此危机。突然出现的这种排便习惯改变，你一定要高度的警惕。
更多精彩内容，幸福学堂正在播出。有的时候吃的特别多，然后呢你打个嗝就会反酸水儿、啊、我就在想是不是我吃的太多了。是这样啊，吃的很多的反酸水，首先呢你是一个往上反酸，嗯嗯啊，反酸我们中医讲的叫做太过不及都胃病，嗯啊，太过不及都胃病，其实你吃的多的时候反酸的时候少，嗯，对吧，打嗝的时候多。哦、啊，吃多是打嗝吃多，你吃多是，除非你是你有毛病，吃的特别多了，完了你就趴着睡觉，啊，或者是这个时候在家你本身就火，嗯，你才出现反酸，啊，出现反酸，嗯，中医讲就叫做我们叫做，诸内冲上皆属于火，《内经》中所说，哦，一般来说是有火，有火、啊，嗯，有火反酸，那有火我吃点去火药，你这个可以啊，可以吃点去火药。啊，可以吃点去火药，在西医来说呢，就是说你胃酸分泌过多，再一个是这个逆蠕动，嗯、逆蠕动，可以叫我们叫做胆汁反流性的胃炎，或者是叫做另外可以是这种食管反流性疾病，啊，就食管往上，正常酸是应该往下，酸是由胃产生的，完了之后进入十二指肠，胆汁呢也是在产生在肝中产生的胆汁，完了储存在胆囊里头。完了之后呢，在十二指肠那个地方入消化道，完了之后呢往下走。嗯，你这两种情况，第一呢是胆汁不往下走，往上来反到胃里头；第二种情况呢，就是就我们说的食管反流性疾病，是胃里的这个酸不往下走，反到食管里头。这你说就都是逆蠕动，逆蠕动就有毛病了。嗯，为什么能逆蠕动呢？那首先像这个消化道，它受谁控制呢？它一个受肌肉控制，它最主要受神经控制。哦、为啥说上火的时候可能迷走神经兴奋它就往上反啊，往上那啥，所以这种情况下呢还是上火，中医讲要清净火，清净火啊，清净火。我真的是觉得因为现在这个、哎呀开春了嘛，春天本来火就大，然后我最近也真的是觉得吃饭也挺费劲的，就是我是一个看到饭都不要命的人、我最近都没有什么食欲，我就觉得可能真的是我总跟我妈说我好像有点胃火。你没有食欲啊？我没有食欲啊。实际上这样哈，一般来说呢，我们对于你这种情况，比如说火大，火大，完了之后呢没有胃口，嗯，我一般来说，我认为这种是肝火胃寒。肝火胃寒，胃寒，我不是应该胃里有火吗？我为什么？那你吃凉的舒服吗？我不吃啊。得了呗啊啊！一般来说呢，就是说，有没有胃口？一般来说。没有胃口，我们叫胃，我一般来说胃寒的多。嗯嗯，那个削骨善肌那样是胃热的多。哦啊，削骨善肌是没，就是比如说，不太喜欢吃东西，啊、然后就可能是胃寒啊。那是为什么他不喜欢吃东西呢？一个是肝火特别大，嗯，甚至你上火了，但是胃还是凉的，凉它就不蠕动，不蠕动它就不往下走了。那这个时候我可不可以喝一点热的汤、热的水，然后来让它就是促进它的蠕动呢？啊，太可以了。比如说我们经常，比如说对于胃寒的患者，我经常让他喝点什么呢？生姜、陈皮泡水喝。这两个不用花钱。哦，对。啊，不用花钱。你要是个女生呢，你还可以放个大枣。嗯。啊，放两个大枣。嗯。又这个，你看生姜能干啥呢？暖胃。陈皮呢，行气化湿。嗯。啊，之后呢，再加上点一个大枣，还能养血。哎呀。啊，还能养血。那你、你要是肝火大，再吃点啥呢？啥能去肝火呢？肝火大吃点去火的呗、去火就吃点凉性的、凉性的有哎，可以喝点菊花吗？可以啊。哎，我这做这个节目不白做呀、啊、然后凉性的那可以喝点绿茶之类的东西吗？因为我觉得绿茶它是降火的。可以，但是说有的时候就是这个药里头你要互相去佐治它。嗯，这个中医就是个厨子。哦啊，中医就是厨子。你说我上次我讲了说把那个猪肉是腥味的，你用那个就是葱姜蒜去爆锅去把那个去腥、实际上就是一个佐治，一个用热药去佐治凉的。嗯啊，就是你就互相去佐治，你怎么调调配的，把它调好吃了，调舒服，吃舒服了，嗯，那就行。当你因上火感到没有食欲，不要单纯的觉得是胃火所致，你很有可能是胃寒。此时一杯暖暖的生姜陈皮水方可化解。生姜暖胃，陈皮行气化湿。如果你是女生，可以再加上一点补气养血的大枣，如此一杯暖胃又开胃的养生佳饮，你学会了吗？在这我还有个小小的问题，就是我发现啊，真的有一些人他会有口气啊，就是比如说离很远说话也会感受到他的那个口气，
有口气的人，我自认为他是不是也是胃不好，消化不良呢？啊，你这个是这样哈，就是说很多人有口臭，嗯啊，口臭，那口臭是怎么来的呢？嗯、我们说口臭可能是这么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口腔的原因。口腔的原因，内部的表皮，口腔里面不是你嘴要是破了啊，溃疡、牙疼，这就可能是口腔牙龈炎，嗯啊，这个就可能是口腔的原因。嗯、这个时候呢，你就要去口腔科去看，把它解决了问题哈、嗯。啊，第二个问题呢，还有可能是那我们所说幽门螺杆菌感染。哦啊，幽门幽门螺杆菌呢，它有那种氨云，它也是产生的一种像那个气，就是臭的那种气味。嗯啊，这、就是幽门螺杆菌感染。再一种情况呢。还可以是什么样的情况呢？就是说，女性内分泌失调，嗯啊，这个更年期的妇女啦，嗯嗯，她也会出现这种情况。这种情况你要调更年期，这些都排除了，那我们叫啥呢？叫胃火。胃火啊，哦，就是胃火导致的这种，就是就是叫口气重。就举个例子哈，我说叫湿热，嗯啊，湿热这种时候湿热什么情况呢？就是说你看那个沼气池没有？嗯，哦，知道。沼气池啊。哦，沼气池，它本来什么是沼气池呢？就是一滩死水，发生那啥在那沤的时间长了，那个咕嘟咕嘟就开始冒那种臭气了，嗯，你点火就能烧着了，嗯啊，所以呢，就是说它的道理就是这么个道理，就是你这种湿气变热了，湿热完了之后是长了，就变成那个气沤出来那个味道，就叫湿热，哦，我们就叫胃火。那其实跟那个原理是差不多的，原理就是这么个原理，嗯啊，所以你怎么办呢？你就要第一呢，你要祛湿，嗯啊，要祛湿。你怎么才能把这沼气池整干呢？祛湿，嗯啊，把那水得排出去，啊，把那沼气池清干净了，嗯，你才可以啊。怎么能清干净呢？第一呢，要通通大便，嗯，对不对？利利小便，哦，啊，利利小便，完了再把这个，再一个，你是厕所都是冬天清理的。啊，冬天清理可能更好一些，它那个味儿也小一些，嗯，所以要苦寒去去火哈，啊，要寒凉一些，去去火，啊，对啊，嗯。当你长期被口气问题所困扰时，请注意以下几点：一，是否是口腔问题所致；二，可能是幽门螺旋杆菌感染；三，女性需注意是否有内分泌失调情况发生。四，也可能是胃火过盛导致。电视机前的您，如果熟知以上四点原因，您就可以轻松应对，彻底和口气说拜拜啦。但是我真的我觉得可能电视机前很多的朋友跟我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可能你提到很多病的时候，我都会很害怕。但是如果你要说，哎呀，你可能就是消化不良，我就不怎么当回事儿。嗯，因为我可能很多人都觉得消化不良顶多就打个嗝啊，就是腹泻或者说胃不舒服。其实消化不良会给我们带来一些很严重的后果吗？那太可以了。这个也可以吗？都会有什么样的后果呢？啊，你比如说哈，就有一个老的患者，这老患者呢他没有啥不舒服啊，就是一个平时查呢就是一个萎缩性胃炎。嗯啊，萎缩性胃炎就是一个就是觉得是胃里头那个闷不出的。有人说萎缩性胃炎就是病理呢，是他病理重，但是呢，他的这个就是症状轻，反倒是有的一些没啥毛病，功能性消化不良，他这个症状重，啊，像这样的患者，完了你过一段时间总一查，胃癌了，啊，还可以这样吗？太可以了，太可以了，哦，啊！还有的患者呢，就是突然之间出现了排便习惯的改变，体重减轻，哦，这种情况一查呢，也可能是肠癌，就这种情况一定要去查去。实际上是这样啊，就是说那就突然出现的这种排便习惯改变，你一定要高度的警惕，就突然出现的习惯改变，嗯，你一定要高度的警惕，反倒是那些长年累月的问题不大啊。我在这儿就特别想问一个，就咱们单就这个排便习惯改变的这个情况，那比如说，啊，它这种一定是很自然的改变，但比如说我们平时为了让排便顺畅一点吃一些什么就是泻药之类的，这种改变是不存在出现什么肠癌这种情况的，是吗？但是是这样哈，如果你长期的吃泻药，我们有一个病叫做药物依赖型的便秘，哦，就叫药物依赖型的便秘，什么意思呢？越吃越不好使，有抗药性了是吗？也可以这么说，就是有抗药性了，因为你总刺激它，总刺激它，嗯，因为我们叫以前我们就是叫就是打孩子。嗯，我不知道你打没打过孩子哈？打过呀，打过。打孩子就是偶尔打一次行，嗯，越打就天天打你就不好。他就打皮是了啊，而且他还会反抗你，哦，是吧？所以我现在我儿子特别大，我也打不动他，我也不该，我也不打他
啊，就是不能总去打，偶尔打一次。你像这个偶尔吃点什么胃除胃肠动力药啦，比如胃胀吃点马丁啉啦，嗯，或者是这个大便不通了，你吃点什么肠清茶了，嗯，这是都是可以的，嗯，但是不能长期吃，长期吃会有问题。哎呀，但是我就是一直有一个习惯，就是我常年吃酵素啊，嗯，因为我感觉它会让我很通畅。还有就现在市面上卖好多那种清汁大麦若叶这种东西啊。嗯，就是我总会去吃它，因为我觉得它会让我很通畅，然后又排毒，嗯，那这种东西是不是长期吃也不会很好？是这样，就是你这个东西呢，长期吃它肯定是我们叫太过不及都为病，嗯，中医呢最讲究是养生啊，现在呢国家提倡健康，嗯，现在你看原来叫卫计委，现在叫卫生健康委员会，嗯，就从国家一个总的大方向上，嗯，是特别崇尚健康。健康呢就是治胃病，不治已病治胃病，这个里头中医能发挥很大很大的优势。就是消化不良会出现比如说这个什么打嗝啊，便秘啊，口臭啊，然后比如说这个什么胃部的一些不适，都是消化不良的一些症状。然后呢，当然这个消化不良呢，电视机前您也千万不要去小看它，也不要去忽略它，因为如果它长时间的在你的体内存在，然后你没有去管它的话，会引起很重大的一些病变。那不知道电视机前的您看了我们幸福学堂之后有没有变得更加幸福呢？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幸福公开课的时间了。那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依然要为您讨论的是隔代教育的话题，所以还是让我们来欢迎一下沁园心理咨询的沁然老师。沁然老师您好。乐明你好。大家好，沁然老师啊，这个我们的微信公众平台上有很多的观众朋友们给我们留言，其中呢有一个家长就提到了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家这个爷爷奶奶呀，教育孩子特别严厉，他每次都觉得很心疼，那您说这个问题出现的时候应该怎么办呢？在隔代教育当中呢，是有一个这样的类型叫严厉型，嗯，由于他们的人生阅历，觉得对这孩子只有严格要求才能够达到一定的目的，嗯，所以说可能比之教育自己的子女的时候还要严格，把原来的经验都加以总结，实施到孙辈的身上。可能会有这样的想法，就是说，你看我们家这孩子现在这个调皮捣蛋不听话，就是因为以前对他太好了，所以在教育孙子的时候，一定得把这个不听话的这个苗头扼杀在摇篮之中。对对对，这样的环境教育出来的孩子呢，他是有规则，但他没有自由。往后发展的这个时代呢，往往是一个需要孩子既遵守规则又彰显个性的一个时代。嗯，那么如果是严厉型的家长，把他创造力扼杀了，个性扼杀了，将来也不一定真的是有利于他的发展。所以就是说，我们的爷爷奶奶或者姥姥姥爷在教育孙子外孙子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不要太严格，不要太严厉，要给孩子一定的空间。对，要有一定的自由。嗯，那么如果是需要的话呢？严厉是没问题的，嗯，但是要在合理的范围内给他一定的空间，嗯，也就是说我们大方向不错，简单的一些东西可以让他自由去发挥一些，嗯，而不是说一是一二是二，那么今天我们就只能穿这件衣服，嗯，没有理由要让孩子参与到决策的过程当中去，嗯，而不是直接告诉他结果。嗯，比如说我们需要在上课十分钟之前到达学校，那么我们从家里出发应该提前多长时间，嗯，比较合理？比如说我们采取什么样的交通工具比较合理，让孩子选择，最终达到一个提前十分钟到校的一个目的就可以了。嗯，其实在教育孩子过程中，我觉得最难的不仅是小孩隔代教育这块，嗯，就是最难的就是教给孩子一个分辨是非的能力。嗯，因为我们每天都在选择题。嗯，刚才喝水，那陆明你问我你是喝咖啡还是喝水，嗯，我说那我喝个矿泉水吧。每天无时无刻不面临选择，那么我们一定要从小培养孩子怎样去选择对自己有利，才能够达到我们最终想要的孩子达到他的人生的目标。嗯，这是一个比较长远的一个规划的问题。嗯，那么从小培养一定能不错的。咱们讲了这个隔代教育的一些优势和不足，但是咱们也说到了无论是有优势还是有不足之处，很多家庭都绕不过隔代教育这一关。对，对吧？那我们的父母在隔代教育当中应该处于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呢？就是爸爸妈妈他应该怎么做呢？我觉得首先吧，孩子是父母的，嗯，那么父母无论他有没有时间和精力去照顾，那么这个责任他是不能够推卸的。嗯，不要做那种甩手掌柜的托管式家长，把孩子就放到老人那儿，而是不管不问。嗯，再呢，就是我觉得应该起到一个良好的沟通和桥梁的作用。嗯，那如果老人的一些方式方法比较包办呢，比较溺爱呀，比较娇惯的时候呢，那我们一定要子女先跟老人沟通，
家庭、老人和父母的教育理念是一致的，这样才能避免在教育孩子的问题上引起冲突。这样孩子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姥姥是这么说，奶奶是那样说，爸爸妈妈又是这样说。对，就孩子本来他就有点乱套了，他不是一个教育的统一，所以就是说父母和这个姥姥姥爷爷爷奶奶在做对孩子的教育的时候，一定要达到一个统一性，就是说好就都说好，说不对就都说不对。对呀、啊，那比如说年轻人可能更注重孩子的个性发展和智力发育、那么老年人由于他人生的阅历，他更注重道德方面的培养和健康方面的培养。那如果老年人和年轻人能够达成一个共识、那在关键的问题上他们是一致的，而不同的侧重点能够把孩子全面的培养起来，那我相信这个孩子一定会发展成一个很好的孩子，对吧？那咱们举一个例子来说啊，就比如说这个小朋友吃饭的时候看电视这一件事儿，可能有的姥姥姥爷或者爷爷奶奶觉得，你看看一会儿没关系的，就比如说看个10分钟、5分钟左右这个小动画片哈，对眼睛也没有什么伤害。那这个孩子可能他一边吃的时候，你在喂他饭呢，他注意力集中在这个电视上，对你喂他饭的这个事儿也就不那么在意了，可能吃的也挺多的。可是有的家长呢就会觉得绝对不行，吃饭的时候绝对不能看电视，这个规矩一定要立好。两方都觉得他们的想法是对的，那这个时候就会有一定的矛盾了。那这个时候应该怎么办呢？那首先我认为这样的问题呢，在家里在生活习惯上，如果孩子在没有上学之前的话，应该有一个家规。那也就是老年人和年轻人坐在一起，把根据家里的具体的情况，你期望这个孩子变成一个什么样的孩子，那么我们以终为始，把这个目标做出来，那么自然而然的这个家规就出来了。那就比如说您说看电视的这个事儿，那看电视无限制一定是不对的。但如果孩子不看电视呢，那可能跟这个时代还脱轨了。那么我们要合理的控制时间和节奏，那就需要一个明确的规定，让孩子知道他什么时间应该看电视，什么时间不应该看电视，他很明确，而不是今天妈妈不在家的时候，我跟奶奶在家我就可以随便的看电视，而妈妈在家的时候我就只能玩玩具。这样的话给孩子在思想上他会有冲突的，也不利于以后他的人生的道路。所以无论是怎么样，就是说这个父母和爷爷奶奶姥姥姥爷之间一定要达到一个教育上的统一性，这样才是一个很良好的家庭教育。对，消化不良的表现形式因人而异，应对消化不良的办法更是多种多样。怎么能解决它呢？第一呢，我们说要就是良好的生活习惯，良好的生活习惯，良好的饮食习惯，良好的饮食习惯，良好的情绪，良好的情绪。突然改变的排便习惯是否已经引起了你的重视？我们分享胃不和则卧不安。关于消化不良的改善，我们又该从何入手？更多精彩内容尽在下期幸福学堂。